拉票。对，又便宜又方便。你们现在用的话就买飞猪的，飞猪的超便宜。好，谢谢。各位尊敬的游客朋友，大家早上好。那么欢迎各位来到香比纳斯达措国家公园呢观光游览的。那么很荣幸能在游览普达措国家公园自然景观的行程中，由我和扎西师傅呢陪大家度过。现在我们从门景区驱车前行14公里以后，就会到达公园内的蜀都湖景区。那么此段车程它都是双行的车道线，随时都会有会车的现象。各位在车上的时候，一定要坐好、扶好、拉好，注意安全。特别是我们坐在车窗两侧的朋友，您的头或者手，请大家不要伸出窗外。那么此段车程呢，大约需要15分钟左右的时间。那么在接下来的时间里，给大家介绍一下普达措国家公园的基本情况。香里拉普达措国家公园呢，它是位于三江并流世界自然遗产的中心地带，是由国际重要湿地碧塘海自然保护区和三江并流世界自然遗产哈巴片区蜀都湖景区两部分构成，距香里拉市区只有22公里。公园的总面积是602.1平方公里，海拔是在3500到4159米之间。普达措国家公园它是中国大陆的第一个国家公园，它也是我们全国国家公园的试点先行者，一直坚持以生态保护为主的绿色发展理念，保护自然环境，保护生物多样性，排除与保护目标相抵触的开发方式和占有行为。那么，为了更有效地加强对生态环境的保护，公园于2017年9月3日开始，对部分景点进行生态恢复，暂时封闭，不给游客进去了。那我们今天主要游览的就是以蜀都湖为主。为了让大家更好地体验公园内的自然景观，另增设了2条生态徒步路线。那么我们今天在公园内徒步的路线呢，有3段。第一段就是蜀都港河的生态徒步区，全长2.2公里。第二段就是蜀都湖沿湖的步式栈道，全长3.3公里。第三段呢就是蜀都湖北岸中东部场的游牧文化体验区，全长3公里。那么这3段徒步路线加起来总的路长是85公里。那如果说在座的各位，我们3段都去走的话，游览的时间大概会在4到5小时左右的时间。当然，这还得看脚步啊，走得慢一点，时间会更久。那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时间和体力去选择这个适合自己的徒步路线。那么首先，我们即将到达的是第一段蜀都港河的生态徒步区，全长2.2公里。那这一段徒步路线，它都是山间小道土路，有的地方还会有上和下的坡度。那么下过雨之后，这些路面呢会比较的湿滑，都会比较的泥泞。大家就沿着徒步路线慢慢的去游览，边拍照边往前走，一定要留心脚下。沿着徒步路线一直走到尽头，不走回头路，中途没有车座，请您不要走到原始森林当中，更不要走到主车道上来，沿途都有相关的标识牌。走到尽头以后，会到达叠水瀑布群，到那边以后，会有我们的工作人员在那里为您安排车辆，继续乘坐这样的观光车前往核心景点蜀都湖去游览。那这一段生态徒步路线主要观赏的是由高山柳树、杨柳树、沙棘树组成的古树群落。那么这个时间段呢，在草甸上呢还会有一些高山花卉，大家也可以观赏到。那如果说第一段蜀都港河的生态徒步区2.2公
公里。大家不想去走的话，可以跟着我们的车直接前往核心景点蜀都湖去游览。那么在蜀都湖那边还有2段徒步路线，一段呢是木石栈道，一段也是像这样的生态徒步路线，大家可以去选择。那现在给到大家几秒钟的时间，大家可以商量一下，我们第一段蜀都港河生态徒步区2.2公里要不要去走？那这里呢温馨提示一下各位，都是山间小道土路，会有上下坡度。2.2公里一般走下来1个小时左右的时间，当然脚步稍微放慢一点，1个半小时左右的时间也可能要快。那么下过雨之后呢，这些道路会比较的湿滑，会有泥泞的地方，所以大家要把这些路线路况呢都考虑进去。那么在这里问一下，我们第一段蜀都港河生态徒步区2.2公里有没有朋友要去走？有的话举手示意一下。好的，各位，那我们会在前面的入口处停车。第一段蜀都港河2.2公里生态徒步路线要走的朋友准备下车，随身物品都带好，因为下次我们坐这辆车了。走。要走的朋友就坐在车上，不必在这边下车。第一段不走的就不要下车。年轻人，好，往前走到前面那个有白色标识牌那边往左拐，不要过桥。哦，对。
蜀都湖，全长126公里，高低落差最高达到2000米左右。经过小终点虎跳峡，最后呢，普达呢是梵文音体，意为真湖船，与布达拉宫的布达、普陀山的普陀是同一个意思。它们都是普度众生到达苦海彼岸之中。错是藏语音译，意为湖和海，所以普达错它们的意思连起来可以用最简单的2个字理解普洲湖。当然，如果你想要更深入一点了解，你也可以理解为普度众生到达苦海彼岸之中。张过人还没有，张2张小明，哇！